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穷电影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穷电影，我是穷哥，一个专注于不标准普通话的电影解说。30年的时间，你会用来干嘛？可能是吃喝玩乐，可能是努力工作养育家庭，也可能是追求自己想要的生活。而今天我们要说的电影《以女儿之名》，改编自真实的故事，一位父亲用30年的时间，只为了为女儿翻案。本身这个案件在法国是很出名的，安德烈是个事业有成、家庭美满的人，有个漂亮的妻子和一儿一女。但也许是因为他太忙了，忽略了妻子，让一个叫迪特的医生不断的趁虚而入，并且再一次出去游玩的时候，男主为了躲避汽车冲出了车道，开到了山坡下，女儿受伤。恰在此时迪特医生路过，最后救治了女儿卡琳卡。男主和妻子都很感谢他，但是男主并不知道自己的妻子其实已经出轨了，直到最后他也发现了异常，甚至带着律师上门捉奸，所以最后他和妻子离婚了，而妻子跟了这个叫迪特的医生生活在德国，他们只能各过各的生活。而儿子和女儿放假的时候都会去妈妈那边玩。1982年，14岁的女儿卡琳卡去德国继父家玩，男主也正好放松，享受他的二人生活。但是不多久却接到了女儿的死讯，他继父向警察解释说他继女是因为中暑去世的。但男主看到浑身冰凉的女儿，他痛哭起来，但他并没有丧失理智，而是去询问继父当时的情况。他们则说当天游泳过多，感觉不舒服，而晚上的时候还向他要安眠药，甚至也可能是因为以前小时候出车祸引发的后遗症，之后也只能让女儿下葬，但是验尸报告却迟迟没有寄过来。后来他拿到了验尸报告的复印件，但因为需要翻译，最后从翻译的朋友那里得知让他无法接受的事实。验尸报告里面写着，在右前臂的位置有淤青，在注射痕迹的下方。根据继父表示，这是报案的时候给女儿打了一针补铁剂，因为女儿怕自己晒得不够黑，但是这种私自注射本身是不允许的。虽然有种种的不合理，但是最主要的是在检查其私处有撕裂、血痕以及白色的液体，但是并没有详细检查，只是在报告中说死亡的原因可疑。我想如果是现在，一定会先检查是否遭到侵犯，但是这样的尸检却是草草的进行。虽然法医看到了异常，但是碍于继父是很有名的医生，在当地很有声望，在政界圈也很有人脉，所以有些事情并没有我们想的那么简单。而身在法国的男主并不相信女儿的死是那么简单，在德国报案无果的情况下，他回法国报案，而法国的警察展开调查，再次尸检时发现女孩的尸处已经消失不见，所以此时更难以证明女儿是否被侵犯过。而继父因为拥有丰富的社会资源，干涉了法医取证，再加上德国国籍的保护而成功逃避审判，政府的不作为加上当地的官官相护，让男主很是无助，但是他并没有放弃。电影中我最生气的就是那位母亲，自始至终都是相信继父说的话，而不相信男主说的。作为父亲，他一个人从嚎啕哭女到恍然不解，到悲愤于真相，再到为女儿寻求正义和公平，走过30年，从踏上这条路，他是破碎的，是克制的，是无助的，也是不退缩的。他失去了希望，扛起了绝望，一路飘摇，可以说他为此付出了事业、家庭、幸福。30年从没有停止抗争，多次努力无果后，终于在1995年，法国法院以强奸致死罪判德国医生15年监禁，但德国拒绝遣送医生到法国受审，并且受到了德国很大的压力。好在调查期间，其他的德国少女报案，告这名医生给他们治疗时注射安眠药并侵犯他们。迪特却说双方是自愿的，这是多么的可笑。但是因为其他案件要么过了诉讼期，要么就是没有证据，只有一例女孩被侵犯的案件有证据，而迪特也只是被判了2年缓刑。什么是正义？就如以前看的素媛一样，电影中素媛痛苦坚强的活着，而那个罪犯仅仅判了12年。那么出来后呢？现实中的素媛实际上结束了自己的生命。我不知道，当她每天想着有一天坏人还会出来，12年出来，素媛才几岁，甚至还会对他做什么，他该有多绝望。而这个父亲也是如此，就如别人说的，迟来的正义并不是正义。还是在2009年，男主雇人把这个德国医生绑架到法国受审，引起了轰动。德国医生被判15年，现在在法国监狱服刑，而他也因为绑架案被判刑1年，但是他却觉得值得。而那名母亲直到最后，大家把证据以及其他侵犯的人事情告诉他，都是有依有据，他坚信多年的好人瞬间崩塌了。我当时很生气，为什么有这么愚蠢的母亲，但是反过来她又是可怜的。作为女人其实缺乏安全感，男主无法给她，而那个男人却给了她。即使这里面有很多谎言，作为母亲的她是愚钝的，但作为女人她是可怜的，而作为父亲的男主却是坚强的。从踏上这条路，她是破碎的，是克制的，是无助的，也是不退缩的。除了作为父亲的天性，没有什么能使人这样冷静又这样愤怒，去撼动现实巨石的压顶。44年，前14年父女情深，后30年舐犊情深，眼前浮现
见着30年前女儿向他挥手告别的那一幕，心里默念着，看吧，我遵守了我的承诺，从没有放弃这场战役，我是为你而打，尽管路途崎岖，牺牲了漫长的岁月，我丝毫没有后悔。今天你就44岁了，我很想你。爱是什么，并不是言语上说的那样，而是我从来没有放弃你，放弃你所受过的冤屈。真的很棒，推荐大家去看看。